上好，兄弟们！最近的步调挑战艰辛又刺激，我们今天就来一场酣畅淋漓的溪流野钓，犒劳一下自己。看我选的这个钓位怎么样？埋伏在由窄入宽的鱼道，狙击这里的原生鱼。你们相信这底下有大鱼吗？钓这种溪流鱼，我们多加浓心就对了。小鱼多，我们尽量打黏点好到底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玩手感，还选了一根16尺的并脊。刚刚找了一下底，2米不到。我们今天的线组搭配就是 1.0 加 0.6。我们前期先搓饵啊。来了，兄弟们！这是啥？哇，花菇！好大一条啊！看，这么大的花菇呀！小点口，看，细鳞来了。还是细鳞，一来就来一群。狂口啊！现在又是西林，弄啥嘞？好吓人哦！来了！这条不小，但钩子比较小，它可能还不疼，没怎么挣扎。我开始了，大哥！我操，吓死我了！兄弟们看，得不得劲？兄弟们，本来就想休闲拉小鱼，没想到鲤鱼开口了。明天换个长竿啊！我知道有个地方还有大鱼。我去，这啥？是动啊，动的啊！兄弟们还记得这里吗？龙年手钓就是从这里开始报户的，但我总觉得这里有大鱼，我们今天再来试一试。来了，我去，这个不小。来了，我去，这条大。先稳住它，还没怎么发力。哇塞，超大，还好水浅啊。我们先攻住它啊！开始了，要开始发力了。第2波要开始了。这么大的鱼不是一时半会拉得上来的。来了，第2波发力。我去，哇！稳住！
一直有只虫子在边上闹。哇，刚刚那波太惊险了，还好我们杆子护线。哇，成功！兄弟们看，逮上来条红猪啊！